制了这样的刹车皮，无声，各位叽叽叫，重点不会锁死。这阵子很多客人都跟我反映，他的刹车下雨天会锁死，或是会叽叽叫，有异音。为了针对以上的问题，天神哥找到解决方案，我请厂商帮我定制了这样的刹车皮，无声，刹车力道够，重点不会锁死，不需要再老王卖瓜自卖自夸。现在天神哥开放5位免费体验，赶快私讯我跟我说，前5位等你来体验。